今天是我们木工培训班的第7天，今天我们将开始制作文件收纳柜抽屉的部分。对于抽屉的木材选择，我们使用了北美黑胡桃，与柜体的榉木形成了撞色设计，使整个产品更具设计感。接着，对于柜体的处理，我们也没有落下一些细节部分的处理，以及整个表面的打磨、涂抹木蜡油。最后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学员们的最终成品吧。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